跑马拉松训练体力和肌耐力，近年来受到许多民众喜爱。不过，却有30岁的全马爱好者染疫后体力大不如前。说他感染完之后呢，就是他现在爬楼梯爬到3楼就会觉得喘，而且他已经感染痊愈大概1个多月的时间，也蛮久了。初步的照 X 光呢，并没有太大的异常发现啊，顶多就是气管有一些痰。像这种病人呢，其实可能不少见啊，就是有许多人会抱怨说他感染完之后呢，觉得疲倦、体力的衰退啊。过去随便跑就是40公里起跳，现在连爬3层楼梯都会喘，而且还找不出任何原因。医师表示，目前 COVID-19 的后遗症常见的就是疲倦、头晕、咳嗽等症状。如果感染的是 Alpha 或 Delta 病毒，最常见的就是肺纤维化，影响心肺功能。Omicron 病毒反而影响呼吸道比较少，多半有头痛、记忆力变差等问题，因为专门攻击脑神经。所以现在还需要很多的研究和调查，还有未来的观察，才能搞清楚这个病毒的后遗症全貌。所以还是不会建议说民众没事去感染。因为最近也有人说，我们赶快去感染就得到无敌星星了。可是其实国外研究发现，这个无敌星星的保护力其实只有3到4个月，就短如流星。医师特别呼吁，不是确诊后就无敌，打疫苗保护自己才是上策。为了降低年长者或是高危险族群重症，政府放宽加速提供口服病毒药物，但国外却传出5天疗程后病毒量不减反增，甚至又出现症状。吃完药然后还会再反阳，就代表他的免疫力还是比较差的。因为这个药物只能帮助你，药物是没有办法帮我们把所有的病毒都杀得一干二净的。要把病毒清除，还是要靠这个宿主本身的免疫力来清除这个病毒。那如果真的反阳以后觉得还是不太舒服，其实再多一个疗程也是可以的了。专家认为，有些人抵抗力不好，不排除可以做2次疗程，彻底将病毒清光，也才能真正降低重症几率。民视新闻陈秀燕、叶纯豪台北报道。赶快拿起 MOD 遥控器，在自选餐当中加入民视新闻台，为您带来最及时、最正确的新闻内容。